牛奶啦，我们的soya全部啊，它会很快变质啊，而且它的营养会流失。大牛都买给你的。哎，千万不要这样放，不要放在我们旁边，不能这样放。其实我们放在那个冰箱旁边的话啦，我们每次不是开关拼出咩？又开又关，又开又关，所以它就会冷热。什么？有这种事？导致我们的牛奶啦，我们的soya全部啊，它会很快变质啊，很快变质，而且它的营养会流失。所以我们买回来的时候呢，我们的牛奶还是我们的豆奶，我们就要放在里面这边，因为这里面呢是接近最冷的地方。有一个就是，如果是我们的冰箱时常这样子开关，它在这个门旁边的话，它冷热，我们人也不能打鼾哦，我们人也去看医生，还有医生看呢，还有医生看，对，你学会了吗？记得放里面啊。OK， 记得点赞、收藏、分享，都好货不用找，大牛帮你搞。